周口的船老大刘斌和媳妇把自己49.5米长、1209吨的货船打扫得干干净净，因为他们把这艘船以85.8万元的价格卖了出去。夫妻两人依依不舍地望着买船人把曾经是夫妻俩人的货船开走了。紧接着，刘斌到周口老乡的船上受雇做起了船长，而他的媳妇成了这艘船的一名船工。这是一艘58米长、满载吨位为1790吨的前架式货船。这艘船的船主去了淮滨造船厂，去造一艘更大的货船去了，所以刘斌就暂时当起了这艘没有了船长的货船的船长。船老大刘斌是一个非常爱船的船长，上了船就收拾起船来，他的媳妇也打扫起卫生。很快，刘斌发现这艘船航行时船身非常不稳定，请示了船主以后，他把这艘船开到了一家船舶维修厂。他和船长说了发现的问题，维修厂一听就明白了，随即把螺旋桨卸了下来，发现传动轴转动是不同轴的左右摇晃，螺旋桨不同轴旋转，自然导致船身不稳，螺旋桨也有损坏，所以做了一个新的螺旋桨。更换螺旋桨是维修船舶的最基本操作，所以费用并不高，维修的费用也没有超过1万元。维修厂的工人更换上了新的螺旋桨，当再次启动发动机的时候，螺旋桨旋转得非常强劲。如果卖这艘船的时候，就不会把这些故障留给新的船主了，还会卖上一个好价钱。3个月以后，这艘船以175万元的价格在蚌埠卖了出去。船卖掉的第2天，船老大刘斌和媳妇就从蚌埠坐上高铁返回了老家。给别人当船老大的3个月，心理上有了巨大落差，深刻地认识到还得给自己的船当船老大。船老大刘斌来到了老家的一家造船厂，他要重新造一艘船，重返江湖，和船厂以325万元的价格签了造一艘63米长、满载吨位为2306吨货船的合同。收到80万元首付款的船厂鸣放起了鞭炮庆祝开工大吉，船厂也不含糊，在船台上马上展开了施工。很快，船底的水密隔舱就焊好了，紧接着前后2个满梁也被站了起来，而焊好的2侧舷帮在多个吊车的配合下也被立了起来。当舷帮被立起来的时候，这艘船的船舱的模样就清晰了。船厂雇佣的临时工开始清理水密隔舱里的垃圾，因为马上就要铺设2层板了，焊工们在船舱里把内壁的铁板挂了上去，并把底舱的2层板的铁板焊牢，船舱部分的施工就告一段落，船体外侧的挂板也全被焊了上去。这艘船的施工就完成了80%的工程量。驾驶楼和船尾的居住房间在地面焊好以后，被吊装到船上。2台崭新的潍柴6170型发动机被拉到船前，拆去包装以后，开始吊装发动机。居住房间有一个舱口，发动机从这个舱口放到机舱里以后，工程师们开始在机场里安装并调试发动机。随后机舱封顶，开始了居住房间的内部装修。船厂和装修公司签了合同，装修费用由船厂支付给装修公司，这是装修完的效果。当然，里面的家具是由刘斌的媳妇采购的，看起来不错，装修风格至少不落伍。在货船集水以前，船老大刘斌的亲戚朋友们都送来花篮表示祝贺。在船头鸣放起了鞭炮的同时，这艘货船也开始了集水，这是一个激动人心的时刻。终于，整艘船都进入到颍河里，集水过程圆满而且顺利。这艘船被满满的灌了一船舱的颍河的河水，这是船厂在检查这艘船是否有漏点，在漏水的打水测试，随带也测出舱容正好是2306方，也就是2306吨。造船当然是为了跑活，船老大刘斌非常重视首航出征，在船头鸣放起了鞭炮庆祝这艘船的集航顺利。顺颍河来到霍丘的中心港务码头，装了2000吨的螺纹钢，然后准备运到江阴。这是一趟将近650公里的航程。由于这艘船是新船，只以5-6节的速度航行，虽然大运河的水已没过了船舷，但刘老大胸有成竹，他是快乐的。他再一次驾船航行在大运河里了，而且是自己货船的船长。